通人家会使伫树仔骹困去。所有的动物毋是定定毋敢出声，就是双甲远远远。因拢惊电视吵真爽。偏偏有一只鸟鼠，无细哩对树仔顶摔落来，拄好摔伫狮的头壳顶，狮规个丢起来，伸手就甲鸟鼠掠掉咧。鸟鼠惊甲皮皮喘。细细声爱救狮。狮啊，大王，拜托你了我一命，因讲我一定会报答你。掠着鸟鼠安尼讲，狮感觉真好笑。你遮尔细只，哪有法度通报阮？伊根本就看鸟鼠好食。甲你拆食落饱饱，无够我食。好啦，我就帮你一条生路。就安尼，伊甲鸟鼠仔放开，互伊走。有一天，驶去互拍蜡的蚊仔蚊着，落花豆顶内，即个时阵，好行在鸟鼠对遐行过。阮伊看着山掉伫蚊仔内底，遂用喙齿甲蚊仔打好动。救驶一条性命。鸟鼠细细只，毋过嘛是用伊的本事来救万世之王。这就是说你讲的，咱马有一步通。